咱们今天翻山越岭，就去尝一下长寿园上面一家大肉麻油包，听过没？我都没听过。走，咱们今天去尝一下。终于到地方了啊！看一下这个包子有没有食欲。让老板先给我调碗豆腐脑，豆腐脑也是香菜、咸菜、辣椒油、香油，然后是大料水。今天吃多一点，是一碗豆腐脑，4个包子，一共花9块钱。4个包子是，这个是一个是1块5，然后这个豆腐脑是3块，一共9块。这包子是油包子。就是这个麻油包，吃起来嘴巴麻麻的、油油的、面面的感觉，口感特别好。这个包子是菜包子。好，一共9块钱，怎么样？